日前是张伟健的55岁生日，他这日就在微博度分享了一张童年照，小个的他眼仔碌碌咁，真是好精明啊。因为 Dicky 是凌晨四点 post 上的，他的 fans 就好搞笑咁话，咁夜唔瞓，因住脱发啊。我想 Dicky 都应该唔惊嘅。Dicky 话今年生日就是同妈妈食咗一餐家常便饭，仲敬咗一杯茶俾对方，因为生日就是妈妈痛苦的日子，真是好孝顺啊。